永远打拳都是僵力跟着力。打拳的时候，别人打一整套拳，甚至能一口气打5遍，你只能打2到3遍，然后你的腿就酸的受不了，身体又喘，身上又累。但是老师的这个方法，你会发现你没有那么累了，而且是用一种非常巧妙的劲力的转化来左移重心右移重心，而且你的力量不依然是力从地起吗？因为老师给大家说一句核心点，你不管怎么去想力从地起这句话，大家去遵循一个客观事实，你打太极拳能不能通过移重心让你两脚离地起飞？哪怕你要跳跃，是不是都要蹬地起升？在客观事实上，人不能脱离地心引力，所以你做的任何动作都是力起于脚，行于腿，主宰于腰，能理解不？这是一个非常科学的一个现象，没有神学，没有玄学。哪怕你右脚扒拉地，那右脚扒地的这一瞬间，不是也是力起于地的一个过程吗？只是你发力的方式不同了。大家的认知太过于直线性。怎么直线性？就是我觉得我力起于地，我只能蹬腿。那你走路的时候，你是前腿拉着你往前，后腿蹬着你往前，你的2个腿它是依次循环的在运动啊，对不对？大家走路试试，你把你的感知放在你的后腿上，放在这儿，你看你往前走，是不是前腿拉后腿跟，前腿拉后腿跟？尤其是当过兵的哥哥，当过军人的哥哥们，小正步一踢，大压脚，大起来，你靠什么去压的脚？是不是靠你大腿后侧的后表链？所以一旦讲到科学的时候，大家就不要再去钻牛角尖了，因为大家认知就只有这个蹬地，所以你打了10年的拳，你只会蹬地，你的膝盖一定是在磨损的过程里面，因为咱们日常生活当中就不可能出现这么极端的情况，一直蹬腿，一直蹬腿，一直蹬腿，大家理解了吧？因为师傅说过，打拳要顺应自然生长规律。老师的这个观点，大家认可不认可？认可打认可，所以这就是科学。既符合太极拳师傅说的要让劲儿，又要符合咱们泰拳当中的劲力的转化，不用僵力，不用蛮力，不要对抗，全程都是以顺的方式来进行重心转化。你说咱们直播间是不是都是高认知人群？如果说老师说这个东西，你觉得你做的是，你看我给你做一个最直白的一个讲解吧。我让你练这么方法，你舒服了，大腿轻松了，而且越练膝盖越舒服，越练越得劲儿，这是我的方法。你的那个老师让你越练膝盖越难受，越练越憋得慌，越练越胀，2个膝越练越酸，你去按着你师傅去练，把膝盖练坏了，你觉得谁是对的？我们不聊这些什么关于劲力的，就咱们只管咱们身体当中的一个功法和舒服的方式。你觉得健康是对的，还是不健康把膝盖练坏是对的？这句话可是最大直白话了，对不对？所以同学们，这个地方我觉得没有什么可憋的，因为这是老师通过很多年的人体的运动科学去了解的，我才知道原来劲儿就是这么个劲儿。只是我们老师在讲课的时候，他讲不出来，他只会用什么所谓的那个什么上引下进引进落空欲左先右右先左这种4字成语给你讲课，导致了大家好像理解了，但实际上你什么犹抱琵琶半遮面，藏一半露一半，你学会了一半，另一半没学住，是不是？就像我老师给你讲大腿下方，如果咱们按阴阳的方式来讲解，左腿大腿蹬劲儿为阳，那右腿相合，大腿下方勾地不就为阴吗？那阴阳转化不就是合理了吗？但是如果我们只去蹬地，那不就是2个阳劲儿了吗？那这个时候有的同学会说，老师，那我蹬右腿的时候左腿放松我也轻松。你别忘了，当你左腿完全不用力，让右腿一蹬地把你顶过来的时候，你的左腿要保持一个稳定。你看重心右移，重心往左移，往左一走，你膝盖是不是要停到这儿？当你急停了这一下，力量是不是一样顶在你的膝盖上？所以这不是一个道理吗？对不对？哪怕你的左腿就算劲儿再小，再不用劲儿，你只要有了蹬劲儿，那么左腿就是一个受力的腿，它到最后停下来的一瞬间，它的腿上膝盖上会有一个惯性，停下来的一个惯性，你的左脚是不是也是在对抗右腿的劲儿？还是那个关系，大家理解了没有？所以这就是老师跟大家说，为什么移重心一定不要去左腿蹬右腿，右腿顶左腿，很疼的，因为你自己试试，你的膝盖2下你就开始憋胀憋酸了。但是老师刚才说了方法，你移200下，最多胯根酸一点，腿上膝关节是一点难受的地方都没有的。所以大家认可老师说的吧？为啥？因为老师是一个健康管理师，大众健康康复师，是为了让大家明白生物力学。来，同学们，来打上2个字儿：轻松。运动生物力学，膝关节只能折叠，不能画圆。你硬让它来去拧，那就只能损伤。那扒拉的这个劲儿是通过胯带腿下方，腿下方带膝，然后让它形成一个折叠。对呀，宝贝。那你看，老师再给你讲啊。你说老师那后弧咋出来的？刚才老师给大家说了第2个知识点，你不记住了吗？
两个膝关节两脚脚尖都是45度，那膝关节脚尖都是45度，两胯也是45度，你往这一蹲一坐，那这个45度，那你左移重心右移重心，你看老师的手啊就放在咱们的两膝上方。所以8423宝贝为啥要跟着正确的老师学正确的太极拳了？这就是咱们后边越讲人越多的原因啊。前边是领练，是为了让大家跟着老师学完重点之后学会轻松运动。来，左移重心右移重心，你看老师走了个什么线？来，弧线打弧线，直线打直线，你看这你上身立直了，脚尖45度，膝盖45度，腰胯45度，你左右移重心，这不就是个弧线吗？所以老师啥叫当走后弧？当你脚膝胯都是45度的时候，你的身前自然这就是个圆形的45度夹角的弧，左移重心往左走弧，右移重心往右走弧，所以当走后弧这4个字是不是直接就出来了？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说老师，那你不要给我讲太复杂，你带到动作里边让我看看。好，咱们今天呢带着大家学习一个精讲一个斜形啊，精讲一个斜形。比如说常见的斜形动作，老师先做一个错误的，最常见的错误，你看摆个亮翅，左转腰，摆右掌，右转腰，摆左掌。好，身体一右，你看一摆右脚脚尖，一开左脚，好，左胯一开，敞到这儿了吧？好，重心往左移，走。看老师的膝盖了没有？走。是不是最常见的扭膝、拧膝、伤腿的动作？来，是的，打湿。你平常是不是这么练的拳？是的，给老师打湿。你说老师，那我控制不住怎么办呀？这跟你控不控得住没有关系啊。老师来，接下来把这个斜形的动作，正面、侧面、背面，做一个全程的口令动作细节教学带练。你看老师的膝盖，以及看老师的身体是怎么去动的，来保护自己的膝关节啊。来，你看啊，摆个亮翅，右脚踏地为45度，是不是？左脚虚脚点地，腰胯自然放松，右手放于右侧太阳穴前方上方，左手按于左侧腰间，这是白鹅亮翅的定式动作，对吧？好，左转腰，身体向左螺旋，带动右手向中线摆掌。来，2，身向右转，右手放松下落，以身体右转带动左手向中线摆掌。左手领于左膝上方时，身体继续向右旋转提左膝，右脚稳定。好，右转腰，左膝前方45度开步，左脚踏地，松胯下沉。好，到这儿了，对不对？好，现在老师刚才跟你说的方法是啥？左脚轻轻一勾地，左腿下方往里轻轻一合。来看老师的双手啊，遇左先右。这个时候老师的手动了没有？你看啊，左移重心，遇左先右。好，顺势螺旋折叠右手，左膝对照左脚脚尖，来腰胯下合，左转腰，小腹找左腿，左手勾手上提，眼看左侧远方，身向右转，以腰向右转带动右手向外打开，来慢慢回正，定式下沉斜形。老师的左膝扭了吗？那么我身上的遇左先右来了吗？来了。你有很多老师说，老师我不扭膝盖，没有遇左先右，这句话就是个伪命题。为啥？你看啊，如果你非得靠旋膝盖去做这个遇左先右的动作的话，那小白膝关节最多3周立马磨报废。那你再看老师的动作，你看这当胯是个圆弧线吧？刚才老师教大家的当走后弧，你看啊，左膝对照，我把手放到这儿，左膝对照左脚，遇左先右，这手动了没有？同学们，没动打没动，这不最清晰的一个动作吗？你看全靠弧线让你的手重心左移，两手往后去，是不是？左膝对照住左脚脚尖方向了，随后你看啊，放松下沉你的胯，两手有了遇左先右，双手一折叠，胯下沉。好，左肘过左膝，勾手上提，好，身法回正，把胯打开。到这以后来，身向右转，腰胯往右螺旋，走开。好，最后慢慢回。老师的右膝动了没？也没有动。所以同学们，没动打没动，这是不是？所以我们的膝关节为什么会扭转？是不是第一个重心转化就错了？那老师说，那老师，我以前老师也这么教，那你老师也错了，你有没有想过？因为很多同学说，老师，我老师不可能错，老师也是会犯错误的，知道了吧？包括圣人他有过的时候了，怎么可能圣人无过呢？对不对？所以说，你看这个时候老师用人体的运动生理学来给你讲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的腰胯是弧线，两手往这一搁，你不需要刻意的往右去摆掌，或者刻意的往左去摆掌，你只需要乖乖的把重心走一个什么？左移重心，左膝找左脚，哎，后弧线一出，两手自然遇左先右。这个时候你顺着这个手的劲儿，哎，顺势一折叠，
好，腰胯往下一沉一合，勾手提，转腰摆，下沉，这膝盖是不是可怎么样？非常之稳定。那这个时候会有同学问了，老师啊，那你看我这个腿是我师傅说了，开完左步一蹬右腿，重心就过来了，我的这个注意力都在这儿，那都是这样子蹬过来了。所以同学们，这就是我们的大问题。什么大问题呢？大家不会转腰转胯。来，第一个知识点的3个要领，小白保护膝盖的方式学会了没有？因为老师小白不太，那小白就是学拳的时候这个动作太复杂了，我再给你弄个简单的。比方说咱的云手，你说老师太极拳必练的基本功是什么？云手，对不对？所以小白说，老师啊，我云手左右移重心的时候，膝关节顶的可疼啊。现在左手放于左膝上方，右手合于小腹前方，你右手上穿，左手下落，来跟老师做啊。右移重心，右膝找右脚脚尖，右腿往里轻轻一合，你看你的手欲右先左，好，重心一到，走转腰，以腰为轴，带动双手向右打开。来，左手上穿，右手下落，好，重心在右腿，对不对？左腿轻轻一合，走，好，身向左转，慢慢向左螺旋，对不对？云迪宝贝，你说老师讲解杨式的基础，其实杨式跟陈式最大的区别是啥？杨式它不给你讲腰胯螺旋，它给你讲摆胯转胯。那你就记住一句话，你只要稍微动一点小脑瓜，云迪宝贝啊，你记住，你移动重心的时候，包括你转腰摆脚的时候，注意你的膝关节不要去往前顶你的裆。你看啊，练杨式的同学最常见的错误是哪？咋伤了膝盖？都是这样，一迈步，胯先往前送，你送的越多，膝关节的力是不是往前压的越多？你往后做，你感受一下，你的杨式会立马变得不那么伤膝盖。当然啊，如果你老师非得让你把这个动作往前送，那就不是我的问题了，那是你老师非要这么教的，同学们。但是我从人体的运动规律来讲，你如果这样往前，你看杨式一摆脚，好，送胯，搭一勾，往这一落，是不是重心要往前顶胯？不要顶，一翻胯，起落，胯是坐着的，再移重心，膝盖对着脚尖，它一样是对的，是不是宝贝们？没啥疑问吧？来，同学们，明白打明白，理解打理解。那不管你是练哪一派哪一式的，人体的运动科学它总该是要符合的吧？所以说，同学们，无论你练陈阳五五孙和，或者说简化推广国家推广套路，它都是要符合人体的运动生理学。千万不要去觉得说老师为了追求这个好，老师再跟你说啊，老师直播间的这个核心点啊，老师永远都说体感比你动作标不标准更重要。如果当下你练功体感不舒服，老师建议停下来缓一缓，看看是不是自己发力的方式有问题。如果我今天为了练这个动作，为了让我们的身体打得特别漂亮，打的身法特别好看，特别美，特别柔，如果你是为了追求这个美感，那么宝贝们，你就要牺牲一部分的健康了。如果我们为了健康，那么你要记住，只要发力方式动作正确，你再美的动作它一样能够保护好自己，知道了吧？好，那么咱们接下来呢，开始跟大家讲咱们直播间里边第2个大干货。来，同学们打上2个字腰胯。新来直播间的同学们，你一样能听懂啊，一样能听懂。来，同学们，往下走啊！你看太好了，咱们同学们说老师，哎呀，咱们同学们都明白，都说老师教的好，是不是？看，这就是我们说的太极拳当中的一些劲路。你看中国教里边很多明星那种别子呀、散打里边那种鞭腿啊，核心都是用什么？用身法去练功，而不是用手乱摆，对不对？所以老师跟大家讲，你练拳的这个核心，把重心倒换对了，身法自然一出来，就非常舒服了，这就是你真正的滋味。而且同学们来啊，你跟着老师这样，为了让大家能够更相信老师，更喜欢老师的教学方式，我呢让你找一个体感。来，同学们啊，你摆一个这个动作，就斜行准备近身的动作。好，左移重心，左膝找左脚，不要去蹬地，就慢慢的想象你的膝关节是通过膝盖找脚的方式，大腿下方走的这个合劲儿，把重心带过来。你看，走，慢慢走。好，身法慢慢下落。折叠右手，勾左手，提起来，好，推出去，慢慢向外打开，用腰带手，好，腰带回正。好，做完这个动作之后，同学们，你只要用的方法正确，你站起来一瞬间，你膝盖有热感了，来给老师打上一个字热。你会发现发力正确，膝盖不是僵的，不是紧的，不是憋得慌的，是热乎乎的。
你说我们打拳，如果练拳练着膝盖练伤了，它不发热，那不是很奇怪吗？对不对？所以这就是我们常说的运动科学，是我们练拳过程当中最需要找到。你看你现在站，同学们，你做完那个楔形动作，你站起来，腿一酸，你站着抖2下，你摸摸你的菠萝盖周围，它是不是升温了？就是你看它有一点热乎乎的感觉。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同学们啊，来回两边顶劲儿，你会挤压住你的小水管。哎，你看小白紧啊，紧就是挤压住你的小水管，就是蹬地蹬得太厉害，是不是？小白跟你名字一样，是不是？大腿根松了，膝关节怎么样？微微发热了。所以这个时候你站起来了之后，你膝关节是很舒服的，所以动作也出来了，劲力也对了，那膝关节也舒服了，是不是？好，来，接下来同学们打上2个字腰胯啊。咱们这个腰胯呢，其实更好讲。难点在哪？不要着急啊！当然，老师会把这个腰胯讲完，再给大家去教一次咱的楔形。不要慌，老师会通过不同的角度，把咱们的太极拳的拳理，还有练习的过程当中的注意事项都给大家教好。来，你看啊，同学们，这个时候呢，还是要提高大家的认知。很多同学就是初练小白，不知道胯在哪里，也不知道老师说的松胯螺旋、松胯屈膝这个胯到底是要干啥。好，来，同学们啊，把你的左脚拿起来。做一个膝关节的内旋，膝关节的外旋，膝关节的上提，膝关节的下落。来，做完这个动作之后，你再把你的左脚作为弓步。好，肚子找左腿，膝关节不动，腰胯动。肚子找右腿，膝关节不动，把胯打开，上身往下落，蹬地往上起。你现在动的这个关节，跟你把腿转起来的这个关节是不是同一个关节？来，试了，给老师打上一个是。所以什么是胯？它指的就是我们说的啊，太极拳里边叫民间啊，民间的说法叫做胯，但是在咱们这种运动科学的角度来讲，这个地方叫做髋关节。你人走路，包括你人脚下踏地转腰、转胯、都用的是你的髋关节。所以很多人不认识这个关节的时候，他就不会用。为啥？因为太极拳的髋关节是反着用的。平常你是走路，胯带膝，膝带脚，但是打拳的时候转腰的时候，你是啥？你是膝不动，腿不动，腰带胯，它是这样的一个运动。来，同学们，接下来老师一句话教会你松胯，真传一句话，假传万卷书。喜欢老师点上关注啊！将你的左腿作为弓步，现在呢，把你的身体尽量放松一点，不要管你的右腿，只管左腿。先不要钻牛角尖，老师说城门楼子，你先不要想胯轴子啊！来，把你的意识跟控制都放在你的左侧小腹，都放在你的小腹。来，吸一口气，往外吹气的时候，肚子去找你的左腿，肚子的内侧找你左腿的。来，吸气，来吸气，吸气，一吹。如果能够通过吹气发力的方式，让你的肚子左转，去把你的肚子跟你的腿贴上，并且你还能够感受到左脚脚下在这一瞬间压地压实了，屁股向外打开了，腰胯根往里合了。那么我们这个过程当中就做到了第一步，先会动胯。来，同学们，做到打上2个字，做到啊！你看，呼气，呼气，呼气，做到了没有？做到，做到，非常简单，对不对？是不是？对，这吹气，你不就又看，你看又开始在乎城门楼子的事儿了。你就把气吐出来，吐出来以后让肚子找腿，让肚子发力，带动你的整个胯根产生相合。来，同学们，做到，做到。来，等大家30秒钟，我喝口水啊。做到了，给老师打上2个字，做到啊！非常简单的一个方式啊，做到了，哎，很好，表扬咱的小七啊，表扬过客，表扬明月，表扬咱的 Dream， 表扬咱的火红，表扬咱的丽华，表扬咱的王柱啊。好，太多了，表扬小白、子清，还有乐乐啊，还有咱的淡然啊，都做到了，好 ，OK， 都做到了，是吧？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说老师，哎，那我这个时候我会对，腿好酸，表扬啊，表扬咱春风宝贝腿酸了，很好啊。那现在我们做到合胯了，那说老师这叫合胯，又不叫松胯，按师傅说了，松胯不用劲儿，那是不可能的，同学们，咱的身体只要动，老师给你讲第2个提高认知的客观事实啊，咱们人的身体，哪怕用最小的力量或者用最小的劲儿把手抬起来，或者把身体的结构产生一个变化，它是不是一定会用到劲儿？认可打认可。你说老师我完全一点劲儿不用，一点劲儿不用，那跟嘎了有什么区别？对不对？一点劲儿不用可不可能？肯定不可能。而且松在太极拳的这个概念里面，你师傅都藏了一半句。啥叫半句呢？看啊，来，所以不要着急，宗中人，为啥让你跟着老师去练呢？啊？好，那么大家既然认可这个事儿了，我们来教你一个最简单的事实啊。
你在合胯、在松胯的时候，你去控制你自己的肚子，用最小的力量，用最温柔的感觉，用最小最温柔的力量来把你的肚子去找腿，来试一下，同学们，一瞬间你就知道啥叫松胯了。来试试，咱直播间的宝贝们啊，来重心放在左腿上，用最小最温柔的力，最放松的感觉来做一个肚子找腿。合上了没有？松胯了没有？会了，打会了，这就是松胯。所以很多人说老师啊，老师说松胯不是，那么说的可复杂。其实说白了就是肚子找腿的时候用了这个动作外形，然后通过最小的发力做到了一个身法的螺旋，这就叫松胯。然后松胯会带来什么？松胯会带来的感觉就是左脚脚下突然变重，左腿突然间吃上劲儿，这就是松胯螺旋下沉的体感。所以同学们，是不是玄学？你看一句话，大家全都学会松胯了。所以我跟大家讲啊，松胯包括太极拳，真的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难啊，那么难。再讲一遍松胯的方法是吧？你看真的没有那么难，对吧？所以大家平常在练功的过程里面，一定要切记，方法是非常的精妙的，不需要咱们同学们用那种将力蛮力。你看最开始老师先让你看记住同学们，咱们教学太极拳，尤其是我这种老师，就是专科出身的，就是科班出身的老师。我呢是正儿八经通过，就是从小我6岁练太极拳啊，先教我的是父亲，然后后来呢慢慢往后找各不同的老师，然后后来上了大学之后呢，学的是运动生理学和运动训练学、运动康复学。那么在我在讲课的过程里，我发现很多东西其实就是传统跟现代的一个思维的对抗。老师说的这个东西跟你师傅说的那个松胯的体感是不是一模一样？所以小白零基础，记住它有一个教学的规律，包括大家在学习的时候也有一个规律啊，就是你看啊。往左转的时候，大家要学会啊，你得先会合。哎，这个开心9号宝问的问题很好，包括这个蓝天白云问的问题都很好。老师把这句话给你说完啊。很多人说老师，那合胯就是松胯吗？你看我刚才在说合胯的时候，是不是说了2个方面？小白学习太极拳要先学会什么？动作和关节是怎么动的。如果你这都不会动，你怎么去发力，用最轻松、最松的劲儿把它松下来？你是松不了的，是不是？所以你会有老师去杵你的胯根，说这儿动这儿动，杵半天你都不知道这儿咋动。但是老师通过正确的关节的指示指令，来让你先会动这个关节，然后会动了之后，用最小的力去动这个关节，那这就叫做松。什么叫做松？来，同学们啊，老师给你举个最简单的例子。你说老师啥叫最小的力？这个杯子只有3斤重，我如果拿5斤的力把它拿起来，是不是就是将？是不是就是顶？是不是就是蛮劲儿？那我现在这个杯子3斤，我就拿3斤的劲儿把它轻轻的拎起来，那这个状态是不是就是松？这是太极拳当中松的概念。松指的是相对的放松，而不是绝对的放松。来，同学们，明白打明白，理解打理解。所以这个时候你看咱往左一转胯，用最小的劲儿往下一合，那它不就松下来了吗？所以开心就好问了这个问题，矛盾不矛盾？不矛盾。合胯就是松胯吗？合胯是松胯的一种动作表现。我们松指的是用最小的力把胯合上，那这就叫做松胯，是不是？大腿根外侧，你看，哎，这个甜甜宝贝说的很好，老师缝转臂是啥意思？刚才这个蓝天白云就是没听老师说话，你说老师在讲左胯的时候不要去讲，就是讲城门楼子，不要想胯轴子。那这个时候老师来看大家啊，大家都说老师缝转臂沉，师傅说了缝转臂沉，我都领悟了好长时间，不知道啥叫沉。然后老师又是什么丹田往下落了，又什么气息什么咋沉到脚底下了，想太多了，宝贝们。缝转臂沉这句话是一半，就是你老师说的话是一半。什么叫一半呢？就是指的在下沉的过程当中确实是个沉，但是同学们你最容易犯的错误是啥？左胯一松顶右膝右胯一松顶左膝，是不是？他没给你说出要往哪个方向去沉。来，同学们打上2个字儿：后下后下，大家公平啊，一个后方的后，下方的下。你看啊，同学们啊，现在把你的右手掌根卡在你的右胯上啊，咱们把这个缝转臂沉加上一个方向。你呢，在合左胯的时候，屁股去往后往下去做。你看老师屁股啊，走1、2、3，往后往下走，嘣下来了。1、2、3，往后往下走，嘣下来了。现在这个时候身体是不是往左转了？同时还有一个螺旋下沉。你说老师为什么我一定要下沉？因为同学们啊，咱们说一句正儿八经的人体的训练科学。你把腿岔开，你屈个膝，你有没有发现你的腹股沟这个位置，不管你蹲得多低，这都是根斜线。
是不是这是个斜线？当你这根斜线慢慢在闭合的时候，身体是不是要往一侧去倾斜？那你倾斜了吧？倾斜了，把这边往下一沉，那你上身是不是就回正了？所以逢转必沉，它不是先沉，而且不是先转后沉，也不是先沉后转，而是同时去走。边沉的过程，你看边转，你是不是要歪？好，那慢慢往下沉，把这两边找到一个平衡。你看，边转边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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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后往下沉，那就到底了，是不是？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是逢转必沉，逢转必沉，那就下来了。所以同学们打上2个字后下。老师讲的干货不干货？所以说咱们很多人说，老师我一沉为啥要跪膝？因为你的胯在往前往下沉。老师跟你说不要往后往下沉。你说老师那不知道啥感觉？你看啊，说老师往后往下沉啥感觉？你能感觉到这个胯根这个位置有一个拉伸向外的感觉啊，胯有上下折叠的感觉。